现在是早上5点半，我们就起床了。我们要去做什么呀 ？Camping。Camping。我们还要去看 Ocean。坐 boat 是吧？对。准备出发了，我们要去坐船了。坐 boat 哈，坐 ferry， 坐船看什么？看海，看不到海哈。算上海吧。Ocean 哈。我们今天要去温哥华岛上露营。温哥华岛不等于温哥华城。我们看一下地图，温哥华城在这里，是一个比较小的城市。但温哥华岛在这里，看这有多大？它是跟温哥华城隔海相望的一个大岛。这个岛也是加拿大西海岸最大的一个岛。它有多大呢？我们缩放地图看一下，这个岛在这儿。我们再看看我们国家的台湾岛和海南岛，这两个岛加起来恐怕也没有温哥华岛大。我们的目的地呢是温哥华岛最西海岸一个叫做 Long Beach 的海滩，它是一个非常漂亮的海滩。世界上还有很多 Long Beach， 最有名的应该是洛杉矶的 Long Beach， 但这个海滩的风景也不输给洛杉矶，只不过呢这个地方比较冷，常年不能下水，所以呢它的知名度并没有那么高。我们的行程是我们打算是到加拿大大陆本土最西南角这么一个港口，从这里坐轮渡到温哥华岛上一个叫做奶奶缪的城市。奶奶缪是一个印第安语，意思是比较大的部落的意思。从奶奶缪出发，我们沿着海岸线的高速公路，然后进入内陆，走一些盘山路，最后到达这个 Long Beach。我们在这里露营一天，因为路途比较遥远呢，我们第一天会在这个路途中间一个叫 Sport Lake 的地方停留，在这先露营一天。还有一个原因就是这个海滩非常火爆，我只定到1天的露营时间。还有一点有意思的事情是，我们会把车停在轮渡上，这样呢，我们就可以带着所有装备上岛。孩子呢也是第一次坐轮渡，他有机会看一下轮渡上的大海。还有最后一点比较意思啊，我们坐轮渡的地方，你看啊，是这么一个小半岛。这个小半岛呢，你看被这条线一切两半，下面这一点呢，竟然是美国的领土。也就是说，这里的美国人想回美国本土的话，他得坐船，或者是出国去加拿大，然后再回美国。这个五花肉好骚啊，满屋都是骚味儿。因为是要在户外做红烧肉，所以我把块切得比较小，这样也容易煮一些。看一下我们这回露营的装备，其实不算特别多，还是传统的这个红包是所有的衣物，然后冰盒会放些食材，然后带了被褥。不同的是我们买了一个新的帐篷，这是个6人帐篷，我们有一个4人帐篷，还有一个8人帐篷。4人帐篷小了点，8人帐篷又大了点，所以折中就买了个6人帐篷。我们这次呢还带了一些带了一个睡袋，我还带了一个单人床垫，因为呢之前一个双人床垫呢，我们3个人挤在一块儿还是有点挤，毕竟我这个体重在这儿呢。床垫这块呢，我们舍弃了一个比较好的床垫，带了一个薄的床垫，因为那个太占空间了。这2个白盒子，一个是吃的，一个还是露营的各种装备。我们这回用了2个 Costco 的盒子，蓝色的盒子装所有的锅碗瓢盆，还有其他的那个露营装备。背包方面，我们选择了一个蓝色的 North Face。这是第3次露营了，这次装车就明显有经验了。装完以后，这个后备箱还有很多空余的空间。有点遗憾的是，这个后座还是被占用了。我们的目标是说，后座也可以坐一个人，那是最好的。
因为后座另一半被孩子坐了。500在这个地方排队交费上船。BC Ferry boat 是吗 boat 得先进去才行啊。得交费才行。终于进来了，排队排了能有10来分钟吧。哎呦，后面就上船了。船票就长这个样子，排在29号这个道儿等着上船。等船，这孩子已经等得不耐烦了，但也没办法呀。完全正确啊！那是不是其实？宝宝，看前面车队了吗？我们要排队上，知道吧？你在排队上船呢，这小宝一点耐心都没有哈。我坐船。宝宝是要坐船，我们要排队呀，排队是不是？排队了哈，一会儿下船，一会儿下车，我们去甲板上玩啊。宣传啊，科普或者小狗啊，小狗哈，可能会有点晚。前面那个回来的船好像刚下车。刚下车，我说一遍啊，可能要晚一点上船，因为要等那个船过来的船呢停靠以后，我们才能上船。而那边的船好像刚入港。刚开始上船，估计要晚几分钟了。终于要上船了。哎呀，从前面那个匝道上去。就要上这艘船，小宝宝已经迫不及待了。白色的船，宝宝啊 ，boat 呀 ，boat 是小的，这是大的。登船了，限速20。
这就上船了，就停在这个甲板上。现在就在甲板上，这是另外一条轮渡，可能是去别的港口的。这个甲板全都是停车的，我们车就停在这个地方，第4甲板。孩子迫不及待下车了，来下车，来，下车。这个不能严格意义上算海，因为那边有个大岛相隔，只能算一个海湾。下车，然后我们上到船上面，看有什么可以吃的东西。下车喽，一会儿上船上去看看啊。这应该是孩子第一次坐船，对吧？人生第一次坐船，上楼，继续上楼，上面才是坐人的，下面是坐车的。那边的餐厅已经排上队了。找 playground 嘛，上船就嘟囔的要去 playground， 就整个像会议室一样。那边还有个小商店，这船上还真是啥都有。看外面的海吧，那外面是大海，大海 ocean。这上面还有个小游戏厅啊，太好了！孩子已经开始玩了，哈哈。没游戏币你怎么玩啊？这就是 playground， 你玩吧。playground。这孩子一上船就要找 playground， 还真找到了一个。餐厅还在排队，都开船10分钟了，也就是一简单的美式快餐。对，上一盘讲的是风味菜。在这吃饭景色还是真是不错的。点吃的，你们坐一会儿吧。这个地方这个景色真是太无敌了，是吗？宝宝开心吗？第一次坐船。排队买吃的，排了10分钟。这里是船上的餐厅，景色就是一望无际的海面哈。对，大船，这应该是船尾。船有水。对，水哈。水在外面，船在水上走。宝宝做什么呢？宝宝做什么呢？啊？对的。宝宝做什么呢？坐船是不是？哎，别下来呀！餐厅的人还挺多的，靠窗户的座位几乎都坐满了。我们还算挺运气的，有一个人刚刚离开，我们才坐了这儿。手呢？手在哪儿呢？耶，跟妈妈玩游戏呢是吧？手呢？手哪去了？嗯？耶！手呢？手在哪儿呢？手在哪儿呢？嘿嘿，自己发明了一个小游戏是吧？游戏。为了买这个早餐，我排了半小时队。吃吧，给他拿跟前吃啊，拿那么远干啥？
吃点早点吧，一会儿还要开2个小时车呢。你再去别的，别去了，风热。开了2个小时，这个船快到这个岛了。这个岛叫做Vancouver，也叫做温哥华岛。看这个岛上远远的还有雪山。马上就要上岸了，我们现在也要回车里了。马上就要上岸了，你看远远有脚手架那个地方，就是我们要到的城市。这个城市叫做Nanaimo。下楼了，回到车上。回到了运车的甲板，现在等待登陆。坐船好玩吗？人生第一次坐船好玩吗？隔壁咔嚓一张吧，来。好吧，让过来看爸爸。咔嚓一张。马上就要上岸了。下岸了。对。马上要靠岸了。onto Duke Point Highway. 90里，是吗？风向的是吧？宝宝，前面车没走呢，我们现在走不了，排队是吧？要先排队对吗？耐心一下啊，要等这个船停好了，我们才能下啊。out 呀，那 out 不了啊，前面车没动啊，对吧？那已经全部到这个甲板上了。刚才船内的广播让大家全都进车里。车已经开始上岸了，但是有一条车道走，已经2车道已经走完了，我们是最慢的一条车道，最后再走。对，马上就轮到我们了。走，开车。out。马上就要轮到我们了。Continue straight onto Duke Point Highway. 哎呦，8 kilometers. 到处哪？拜拜。到上岸了，这是什么？Nanaimo。Nanaimo。拜拜 ，Ferry。拜拜 boat。